想使用再生能源，又不想花大钱装太阳能板，现在只要动动手指，绿电就能送到家。可能是每个月700度以上的，他有3口4口家庭啊，或退休族啊，那我们发现一些电动的车主也很合适。有新创业者看准趋势，推出绿电订购平台，只要安装智慧电表，透过后台 AI 运算，便可根据家户用电习惯，自动切换供应绿电或一般电力，达到经济实惠的最佳配比。根据估算，月平均用电量700度以上的小家庭，每年电费大约3万多。若搭配绿电平台，每年可省下近1300。开放电力自由化之后，市场是整个蓬勃发展，那有助于降低整体民众采购电的成本。平均来说，如果以新加坡为例，它开放了6到8年了。那现在新加坡民众的一个电力的采购成本是较8年前反而降了20%。使用绿电不是大企业专利，民众也能参与其中。在光电业资历16年的黄伟哲乐观预估，未来3年到5年内，绿电成本将大幅降低，成为不可或缺的供电来源。5年后、10年后、20年后，我们相信在整个绿能的占比，它会变成一个主流的能源的一个 mainstream 的 supply。这重大原因就是说，其实绿能的整体的成本的优势会逐渐浮现出来。再生能源相关产业蓬勃发展，不过台湾2025非核家园目标隐忧却陆续浮现。经济部近期坦承，原本规划2025年再生能源占比要达到20%，但实际只能达到15.2%，发电量也从估计的515亿度降到483亿度，足足少了32亿度。能源专家警告，随着核能与燃煤机组陆续除役，燃气供电又跟不上，台湾2023年势必面临频繁的限电危机。那我们现在的为了23到25呢，备份容量率呢是3.5到5%。换句话说呢，只要有一个大的机组，大概100万千瓦的机组跳，就是说因为故障啊，跳机啊，一座或者是1.5座，这几年，2023到2026这几年。备转容量现在是希望有10%，可照现在这样算法啊，明年啊可能5%都很难达到。可前面这些大机组就预计要退休啊，除非政府要让它再延役，让火力电厂再晚个2年，这种是有可能性，它可能会这样子做了。可这东西就造成很多其他的问题嘛。2021年5·13、5·17两度大停电，当时的备转容量率为10%。专家估算，2023年起将拦腰砍半，只要一有机组故障，就进入停电警戒。尤其北部核二厂2号机明年除役，大潭3阶推迟，结合4阶环评未过，光靠南电北送，隐忧还在后头。我们每年南电北送这个损失的电力，几乎100亿度啊，南电北送就靠输配电铁塔，对不对？输配电铁塔如果台风地震如果倒的话，就算中南部有电也输不上北部来，这以前发生过的事情嘛。不是刚刚我们提到的2021那停电的情况，好像只要民生停电，工业不行。现在的情况是工业势必比较行，因为切电的规模太大。经济部强调，2025年3阶开始运作，加上水利等其他来源，稳定供电没问题。台湾到底缺不缺电？答案或许即将揭晓。TVB 新闻叶俊宏、戴元丽台北报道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